听到流水声，土花梅蛋蛋又跑过来蹭水了。每天在这里蹭吃蹭喝的，连我洗菜的水都不放过。今天早上刚刚下过雨，外面有很多水坑，但是看上去里面都很浑浊。它可能是看到这个流水比较清澈，还挺讲究的。我发现这些小鸟都知道讲卫生，连洗澡都知道挑干净的水。洗好了吗？我把水关了哦。给你开着水，边洗你还边玩，真当我家的水费不要钱吗？还可以再洗一下，哼，这里还有一点积水，水少了洗得不过瘾，跑了，飞走了。刚刚雨过天晴，这些小鸟们都出来洗澡了，这些麻雀就只能在这水坑里面洗澡，看上去水没有那么清澈。洗完了，这些麻雀都飞到树顶晒太阳。土花梅蛋蛋也是钻到这棵树里面在，它在这边，跟那个麻雀在一起。看到我了，我以为是看到我了这么激动，原来是看到我放在这里的面包虫瓶子，太伤心了，完全忽视了我的存在，都不知道往我手上飞一下吗？白吃我的面包虫，他还把瓶子又扶正，呵呵，这样不好叼，瓶口有点深，哇，你这是打球吗？好厉害！吃完了，一口气就给它吃完了。哦，好像还有一条，吃饱了跑了，太伤心了，还没跟它玩就跑了，又白蹭了我一瓶面包虫了。这还变成啄木鸟了，在那个树顶狂啄，吃饱了也顾不上跟我玩了。好了，喜欢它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